张博，是你的人？你不是已经有答案了吗？你不要小瞧他。你以为那些脑部实验是谁做的？蛇形的鬼话。 无所谓，我比较在意的是，李嘉善怎么会让你一个人来？我忘了，他最擅长的是躲在父母和女人背后装可怜，可那些真正没人在意的，却被说成哗众取宠。 如果你不在了，他是不是会不好过一些？我妈妈走的时候，用的就是他。你应感到荣幸。